就不忘了我最真的模样，最真的微笑。不可能，它是宽带是一个月一个月的扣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都不知道。蓝天绿叶的手心，不同面貌。一张床，一个停靠，黑夜白昼颠倒。谁能解读脸上的微笑？爱谁3万里程的孤单，闪着等待的泪光。谢谢 K3 店。什么又没了？我去把它重开一下看看呢。谢谢，这合理吗？这合理吗？开个热点吧。你真在看憨豆先生啊！我笑死了。闪着等待的泪光，眺望可能的远方。再远都在你身旁，心疼了解的目光，不流泪的机场画下或多或少的伤，或真或假的谎，只求不忘了我最真的模样，最真的模样，最真的微笑。莫名其妙的。謝謝天亮。每次都100次，一天一天去試，靠勇氣加鬥志，放棄太輕易。沉迷還是幼稚，根本不介意。願到最後我知鍛鍊裏的意義。每次我想算了，彷彿聽到竊笑，笑我只差半秒，再美卻輸掉。明明全部氣力一早消耗了，用意志力抵消，卻又看出奧妙。一副骨骼心軀，一對酸軟的腿，用盡力氣的追下去。日後清澈的2個月吧，2、3個月吧。流入我，平復我，讓我戰勝畏懼。2個月。從高深深海，歡欣悲哀走來，途中的志趣，總躲不開多障礙。時空多更改，時空拋開等待。
不会自己演。世界也改變了，有結果方會要，個個會跑會跳，奮鬥卻手掉。誰話誰在較量，根本搞錯了，沒法接受渺小，卻望老天照料。一副骨骼身軀，一對酸軟的腿，用盡力氣的追下去。莫名其妙，我再試一下。一口清澈的水，一些古訓金句流入我，平復我，來讓我戰勝畏懼。從高山深海，歡欣悲哀走來，途中的姿彩總躲不開，多障礙，時空多更改，只可拋開等待，應不應該，精不精彩，總結在我愛。無數次競賽，一波一波湧來，誰可躲得開？一點一點又好了。意外，時空多更改，只好拋開等待，應不應該，精不精彩，總結在。好了，莫名其妙的 WiFi。他傾到你要經沮喪與興奮，來自多少個極善感的心，誰把感想冥想出快慢與起伏，經歷高低牽引，催促它誕生。躍動時如火星，恬靜時如水影，隨着動脈進把好像是好了，我再連回來試試看。開心